今天呢，来给各位一个开箱，在我手上的这个就是来自于永诺的定焦镜，广角定焦镜是35的 F2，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听过这个牌子？但是这个牌子做的镜头是非常的便宜，而且成像画质应该是不算太糟。所以 CP 值可以说是非常的高了。再过几天社团有一个活动，出去外拍有模特，所以我就想说买一颗定焦镜来拍人。佳能的50毫米定焦镜是非常的便宜，就是只要3000多块台币就可以买到。但是因为我的相机是 APS-C， 所以必须要有 1.6 的裁切系数，乘上50毫米的话就变成80毫米，就有点太远了，所以最后选择35毫米的这个焦距。但是佳能原厂35毫米的焦距实在是太贵了，这颗比50毫米。比佳能50毫米原厂的还要再便宜一点点，所以是相当的便宜。如果是原厂的话，佳能原厂的话，35毫米 F2 的镜头要16000块左右，这个只需要不到3000块的价格。那它的成像究竟如何？就是等那个活动结束之后再来给各位说明。今天只是单纯的开箱而已，里面非常的简单，就只有一颗镜头，然后有一个这个产品合格证，虽然这是没什么作用的，然后还有一个说明书，然后就没有了。这个镜头的做工，我个人感觉是比较糟糕的，毕竟这个价钱嘛，这个对焦环有点松，这个连接口是金属做的，所以耐用程度上应该是比较耐用的。然后这个是支持自动对焦的，所以但不知道效果如何，还是先来换上去看看吧。好了。这就是永诺35 F2 的镜头，这个焦距果然是有点太长了吧？就是35，然后因为我是 APS-C， 所以必须要再乘上1.6的裁切系数，就变成大约56毫米的焦距。这个焦距呢，当然是不太适合用来做 vlog 啦，但是用来拍人是非常好的，因为它有 F2 的大光圈。可以把焦外的东西都模糊掉，就会变得非常漂亮。但这个对焦，对焦好吗？画质肯定是没有办法要求太多了，因为毕竟这个价格嘛，都已经比佳能原厂的35 F2 便宜个5到6倍了。但这个对焦 ，OK， 换成了脸部追焦模式，这样子应该。对焦就会比较清楚了。那么过几天参加完活动之后，我会把一些使用心得以及拍出来的效果放出来给你们看。那么今天就先到这边，今天只是做一个简单的开箱。那么今天就先到这边，我们下期再见。